好的，我们继续回到我们的专辑本身。嗯，在这张专辑里面有十首歌曲。对，花了多长时间录制成的？差不多半年的时间呢、啊。从，哎，其实很快，没有到半年，可能四五个月。可是二月我们色戒杀青了之后，然后七月就发行了，所以差不多五个月的时间。那减掉一个月的生产啊，还有拍 MV 啊等等，大概四个月的时间，所以其实这次是制作的蛮快，因为我觉得我的人拍完戏之后是在一个很特殊的状态。是什么样的状态呢？就是我觉得戏邝玉明的这个角色还残留很多的影子，那我觉得，哎，写歌在那样子的状态是有很多耳目一新的。歌出现，像落叶归根啊，甚至改变自己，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复古的摇滚曲风。它有很多，很多句子在编曲里面，像噔噔噔噔噔噔噔，那个是很复古的摇滚的一个句子，像美国南方的摇滚团 Southern Rock 的一些编曲手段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写的时候很自然而然会流露出来的。在那半年我在拍《色戒》的时候，我都没有听现在的流行歌，所以就会让很多人听到就觉得这些音乐是有一种怀旧的味道，给大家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。对，那看来《色戒》可以说是这张专辑不少的创作源泉在里面了。嗯，有他的影子。那邝玉明这个角色是不是对你影响也很大？是一个很大非常有责任感的这样一个角色。对，就是一个很爱国的热血青年呢、啊，我想这个 passion 也是在我的音乐里头是先打动了导演，然后觉得哎，其实王力宏对他的音乐的这种热血，是他觉得邝玉明也是一样有这种个性的人，所以一个这样的学生领袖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个角色，然后希望大家看了这部片子，很快就上了。很快就上映了。原来音乐和你拍的电影的角色是有契合点的。没错没错。主要是导演看中了你对音乐的这份热情，选择你去创作这样一个角色。好像这部电影对你后来的影响也很大，包括你 MV 的摄像师也是请的色戒的一个摄像师，是这样吗？哦，对，Rodrigo， 这个摄影师啊。我想，其实我的音乐，尤其是这几年，常常融入一些中国人的因素在里头，然后把一些就是像京剧、昆曲啊，或者是少数民族的音乐，就是让我们的流行音乐更有中国人的感觉啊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点啊，也是我为什么会在现阶段对我的音乐这么有热情。然后跟这个摄影师也是非常非常支持我在音乐上，虽然我们合作的是色戒不是一个音乐剧，但是他自己很喜欢我的音乐，然后后来我们拍完了之后他就跟我合作了落叶归根这一支 MV， 也是合作的非常的愉快，希望可以给歌迷朋友们一些比较有电影感的跟我以往的这个 MV 不太一样的视觉。力宏是第一次当 MV 的导演吗？哦，不是，我导过十几支了。那这次有什么不同呢？和以前？这次不一样，就是跟大师合作，然后另外就是在美国拍摄，所以也有不同的挑战了。就是想要把《落叶归根》这首歌的，其实在这句成语是有很多很多的层次的。也是反映邝玉明他逃难的心情，也是反映王力宏回到亚洲的心情，也是反映这个大自然，然后我们要回馈地球的这种心情，所以我就决定《落叶归根》这首歌在这张专辑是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非常重要的角色。
所以力宏有了你的解读之后，我相信我们的网友和歌迷会更加深入地听这首歌，而不是只是原来简简单单的想，哦，力宏是又换风格了，又是这种风格了。所以这个解读很必要。力宏，我知道你是一个非常有责任感的人，你的宣言我在这里也有，要做一个对流行音乐有贡献的人。有的时候会不会觉得自己压力很大呢？不会啊，我觉得有贡献不是有压力，我觉得贡献是我想做一些没有人在做或是没有人做过的，或者是只有我能做的音乐，所以才会走到今天这样子的一个音乐曲风。做 Chinked Out 的时候，华人嘻哈也是我觉得我自己看到了一些能够创新的地方，所以但是也是因为同样我不会想要重复或是停留在一个曲风里头，我希望每次都可以继续创新，继续挑战。那每一次做专辑的时候都想力求有一些改变，有一些影响，可以这样说，但这当然不是出发点啊。不是改变为了要改变，我觉得我的人一直在成长，然后对音乐的那种探索，那种 adventure， 那种探险的一个精神，我觉得是会一直让我挑战自己，或者一直让我进步，一直让我创新。那我们歌迷还特别关心的就是你下一步会有什么样的动作，给我们带来一些什么样的改变，会继续改变吗？下一步其实我一直也在写我的音乐剧，我这个我已经讲很多很多次了。有爵士的。对，音乐剧也不一定是爵士曲风，但是反正现在在推广这个环保，然后改变自己这张专辑，我希望先把这一次的活动做好做完，我们再聊下一张专辑。好。